晚上其实在这个房子里面是有水的，我居然没看到。现在可以去打水洗一下脸，昨天晚上澡都没洗。这里好吵，终于来到了青年公路，然后在后面呢，可能就开始一直的有上坡、爬坡这样。今天晚上我不知道能不能找到住的地方，先在这里休息一下，然后看走到哪里就睡到哪里，反正有帐篷。好了，今天晚上找到睡的地方。然后跟那个屋主说了，他说只要我不动他的之前，他就可以。那个电箱下面有个水龙头，今天晚上是有水。然后，今天晚上我睡的，刚刚我自己弄的，就把石头垫在下面，然后这里自己就随便睡一下，搭个帐篷总比没有的好。虽然外面在下那个很小很小的雨，今天晚上就睡这，先让我把这里先搞定先。
水冲下涼嘅，早啲瞓啦。唔知自己喺度幾時先至瞓啊？揸緊時間休息啊！仲要有啲事啊，警惕啲，小心啲先啊！你嗰啲頂住啊，叫你快脆啲去咩啦？去電住啊！